we will all be born again. When the winter days are dead and we shed our silhouettes, we will all be born.虽然不是一见钟情，但是呢是日久生情。我相信中国有句话叫做疾风知劲草，日久见人心，所以我爱上你的是你的那颗心。今天很高兴能够在这里，在上帝和所有现在在场的人员的见证下能够成为流浪的妻子，我感到很荣幸。在将来的日子里面，不管发生什么困难，不管碰到什么情况，我都会和你一起克服。Beautiful.